2011年3月11日，日本发生规模9的大地震，超过10000人罹难，数不清的日本灾民瞬间失去了亲爱的家人，那份痛，慈济人感同身受。大地震后24小时，美国慈济启动街头募星募款，也请您伸出双手，一同将爱送到日本。